我是废人，你个小儿脚丫星。好丹药，以他的脾性，准是又在哪个丹炉前莫不是想上火？金丹之道，炼己为先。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，他的脾气我再熟悉不过。这老龙神力仍在，就是馋我的丹了，拿去给他便是。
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。得此丹药，便有了开启那宝地的法力。这画中圣境，乃是我等合力打造的世外桃源。猴子既已归位，六丁六甲也当重聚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九九处处神仙府，五九天阙如天牢。不出户知天下，不亏有见天道。好汉别来无恙，想走近道的人多了，才有了炼丹术。